个角色。我觉得我从来就没有在光亮处看过你。Josephine， 一个道德沦丧的女人。我也演过一幕荒谬剧，变成了一个道德沦丧的女人。那些痛苦的挣扎，也像他们一样可笑吗？笑就笑吧，痛就痛吧，无所谓。什么办法？Josephine。